奶奶，你有没有按时吃药啊？不对，先吃饭再吃药。你有没有按时吃饭啊？吃了吃了，都按时吃了。哎呦，哎呦，你说话比我还啰嗦。哦，对了，你今天不是去参加什么选美吗？奶奶那不叫选美，那个是空姐考试的选拔。那也差不多，你过了没有啊？必须的嘛。奶奶，你会不会觉得我有点自私啊？什么意思啊？我如果当上空姐的话，我这手机一直要关机，然后就老在天上飞来飞去，这样的话家里的事就管不了了。别婆婆妈妈的了啊！这可是个好机会，彩虹啊，你呀、啊，一定要好好把握住啊！你可不能够错过。我主要是放心不下家里。喂，喂，喂，怎么回事？嗯，手机那么快没电了？没事，等我赚了钱给奶奶买新手机。范先生，你刚才那么处心积虑地针对我，为什么不给我打个低分啊？哼，谁叫我是一个专业、公平、分得清是非的好人呢？哟呵，虽然你这人平时挺讨人厌的，但眼光还是很不错的。好吧，那我就大方一点，从今天开始不收你的钱。其实，对我来说，梦想能不能实现已经不重要了，重要的是我已经努力过了。虽然你刚才百般刁难，但是已经激发了我的斗志。哎，你知不知道刚才我入围的那一刻，我脑子里想的是什么？哎，我是正常人类，
不知道脑子被打了除皱针的人会想些什么。如果说你现在想要跟我耀武扬威的话，我真的有点后悔没有把你打最低分数了。要和你打呀，你打呀，你打呀，都已经来不及了，都已经入围了，没有下次了啊。你知道吗？从我18岁那年，我最大的愿望就是可以当一名空姐。其实我是想逃离像千斤重担一样压在我肩上的家，但刚才我成功的那一刻，我脑子里面心心念念的竟然还是那个乌七八糟在我耳朵旁边唧唧歪歪的家人。你这纯属 no 做 no die。 你做你带。哎，说起来，你说你脑子里面一直想着的那个宝藏的盒子，对他执念那么深，是不是也在逃避什么？虽然你这人看上去嘴毒心又坏，但是我这个人吧，我也很善良，也很大方，我也希望你的前途可以远大光明啊。没想到母老虎也会讲道理啊，这很不像你。嗯，哎，对了，我警告你，立刻马上把我的东西还给我，听到没有？哎呦，你这人翻脸比潘叔还快呢。对啊。喂，你好，保安室，行，我马上过来。嗯，有病啊，这个家伙！你干嘛给我女儿打电话呀？她工作很忙的，这点小事我是她妈，我处理就可以了。我姐姐有个特别重要的考试，你非给她打电话，这不是打扰她吗？对呀，万一她考不好怎么办呢？怎么回事啊？姐，不是，你听我解释啊，今天这事儿都怨我，跟他们都没有关系。哎，这事不怪小峰，那就怪你了。不，姐，你听我说，真的只怪我，我不应该那么冲动去找张正勇那个混蛋算账的。可是你没看到那个混蛋的嘴脸啊？嗯，他刚才如果我说他是滚刀肉，都是侮辱猪，对不对？真的是这样。嗯，如果刚才我不教训他一下的话，我就对不起全人类了。嗯，是不是？对不起全人类。你多拽啊，在这儿拽的跟258万似的，还不照样被人扣下来了？彩虹啊，你今天考得怎么样啊？姐，我们都特别关心你的考试成绩，嗯，所以没敢给你打电话。谁知道这小子一把就抢过的电话给你打过去了。你说这……对啊，你们要是真的关心我考试的话，就不会来这儿闹事了。哎呦，彩虹姐，你别生气了，其实他们就是想给你出口气而已。我还没说你呢，猪猪，他们脑子不好使，你怎么跟他们一起闹啊？不是，姐，这事儿真不能怪猪猪，我说了都怨我。哎，不能怪，不是，真的怨我，这是我的问题。小峰，你们抢够了没有？没抢够，回家去找。行了，赶紧回家，回家。我跟你说啊，彩虹，我跟你解释一下。姐，你听我说，我觉得这事儿真的怨我，你听我说，姐。奶奶，我们回来了。奶奶，我们回来了。奶奶。哎。哎，人呢？奶奶，奶奶！哎呦，你说你傻呀？奶奶平常虽然爱跟我们开玩笑，但也不至于躲在柜子里躲猫猫吧？哎呀，我这不就是随便看看吗？那你说奶奶这大活人不见了，是不是应该找找啊？行了，你们别闹了，我出去找。哎，姐，你看到你的敬酒服了吗？什么敬酒服啊？哎呀，奶奶那天不是给你买了批红布吗？她托人给你做了一套敬酒服，等着你结婚的时候穿。我还出了一半份子钱呢。哎，怎么不见了？我记得挂着呢。不会是什么宝贝吧？你看，你心里想的都什么呀？阿尔兹海默症，怎么可能？
奶奶她怎么会得这个病呢？哎，她不会是装病骗我们的吧？妈，奶奶肯定已经知道自己得了这个病，奶奶她一直瞒着我们，不会出什么事吧？喂，哎，王阿姨啊，请问一下，我婆婆在不在你们家呀？啊，没来过呀。哦，没来过啊。哦，好，谢谢你啊。啊。喂，张叔啊，我是徐峰，你看到我奶奶吗？没有啊，我没来过。哦，好好，打扰了。你们说奶奶会不会去找张征勇？不会吧，上面写她要给我送敬酒符，可现在敬酒符也不见了，奶奶有可能是气不过去找他算账了。怎么了？不好意思，我去接个电话，马上就回来。嗯。彩虹，没想到你会主动打电话，可是我现在有点不太方便，我们晚点再聊。我就一句话，你有没有见过我奶奶？没有啊，没见过。张先生您好，我们餐厅特别准备了求婚蛋糕，待会儿大厨希望和你还有你的未婚妻合个影。求婚蛋糕，原来忙着求婚呢，不打扰你的喜事了。怎么说他也不知道，我们出去找找吧。好。嫁给我吧，赵杰。其实我一直没开口，是因为在等着这枚订婚戒指。这份独一无二的戒指，才称得上对我来说独一无二的你。盒子执念那么深，是不是也在逃避什么东西啊？虽然你这个人看上去嘴毒心又坏，但是我这个人吧，我也很善良，也很大方，我也是希望你的前途可以一片远大光明啊。快点啊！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我奶奶不见了。啊，而且我们今天才知道他有阿尔兹海默症，带我去找找吧。好，那快上车，快点快点，快走，快！东太后大酒店。就这儿。确定是这儿吗？2312东太湖就这儿了。啊！哎，你敲一下，有没有人？有人吗？有人吗？有没有人？有事吗？不好意思，我奶奶被困在隔壁了，可不可以借你们阳台啊？哦。
你不要爬，有什么事情我来就好了，小心点。奶奶真的在，我先过去了。小心，小心，小心。没事的，不用担心。我，当心啊。奶奶。我奶奶现在情况怎么样了？老太太身体太虚弱了，再加上失去意识的时间又很长，我们需要她留院观察。这样，我先去开药，你们多注意她情况。谢谢医生。我们走吧。我去找那个混蛋算账。你别那么冲动。怎么样？你干什么？我告诉你，你跟你那个混蛋儿子最好就是要高兴。我奶奶要是没事就算了，她有个三长两短，我跟你没完，知道吗？干什么呀你？许凤，都别吵了，这里是医院。远山说：“你先回去吧，等奶奶醒了以后，事情就会真相大白，我们徐家不会冤枉人。”冷静点，现在不是追究责任的时候，奶奶的病比较重要，听到没有？说实话，你奶奶也不是第一次用这种装糊涂的招了。这么一大把年纪，竟然用这种苦肉计来讹人。练习啊，说不定你们奶奶在这里装晕呢。刚刚是我最后一次叫你，现在立马给我滚出去，还不快滚！一家无赖，哼！放开我，让我教训这个混蛋！放开我！爹，就算你打死他，也帮不了奶奶。等奶奶醒了再说。请患者家属办理入院手续。这位先生，你是一家之主吗？请跟我来。好。等一下。我才是一家之主，我去办。刚刚谁说自己是一家之主的？就你啊？我本来就是啊，我是你们屋子的主人，当然要做一个好房东了。对了，那个，嗯，你想说什么？就是今天的事情，谢谢你。要不是你及时把奶奶救出来，后果不堪设想。哦，太阳打西边出来了，是不是啊？女汉子突然对我太温柔，这也让我太不习惯了。难道说世界要末日了？你要干嘛？你要干嘛？手给我。那只，伸给我，过来。啊，这是干嘛？谋杀案日吗？又舍命帮我救奶奶，又说要做一个好房东，不是耍什么花样吧？啊？怎么贴的？这是。奶奶，奶奶醒了！哎，奶奶醒了！奶奶醒了！妈，你醒了！哎呦，快快快，扶起来！奶奶，奶奶感觉怎么样？来，给奶奶喝水。妈，喝水。喝水。奶奶，你还记得发生了什么吗？啊，奶奶。您是怎么跑到那个混蛋的酒店里的房间里去的呀？什么混蛋？酒店？哎呀，就是你最后晕倒的那个地方。对啊。什么乱七八糟的？彩虹啊，你怎么在这儿呢？啊，你不是去考试了吗？你到底考上了没有啊？考上了，不是给您打电话了吗？而且我还要去德国集训三个月。啊啊，三个月！哎呦天哪，那我们怎么办呢？就是啊，这是你真考上了？不是，我的意思说，不就是三个月吗？是不是？妈，姐这也是为了工作，我支持你。
你们一个一个都放宽心吧，我不会丢下你们不管。什么德国积蓄，我不去了。虽然我名字叫彩虹，但我觉得我不太适合在天上飘。我这一辈子唯一的正职就是徐家的管家婆，你们谁都别跟我抢啊！哎，不会跟你抢。好，好，我们同意同意。管家婆，管家婆，我给你削个苹果啊。哎，没事就好。哎，那个是什么呀？是敬酒符吧？对啊，敬酒符。哎呀，我那天去送敬酒符，啊，张正勇那个王八蛋呐，他呀把我连推带搡的，就把我弄到阳台上关起来了。是不是人？奶奶年纪那么大，你把她关阳台上。彩虹，这是误会，真的是误会。当时是情非得已，我才让奶奶去阳台的。我那么爱你，怎么会故意做出伤害奶奶的事呢？对，是误会，是奶奶自己去的阳台，是奶奶自己在外面把门给拴起来，她在跟我们玩捉迷藏呢，对吧？彩虹，我早就跟你说过了，奶奶老糊涂，她搞不清楚状况。这次确实是我的疏忽，让奶奶被锁在阳台。好，如果想怪我的话，那也没关系。放手，放手！昨天我在电话里都已经听到了，求婚快了。看来奶奶说的是真的，你为了讨好那个女人，怕奶奶揭穿你，所以你才把奶奶关到阳台上。你还是不是人啊，张正勇？我向一个不爱的人求婚，你以为我愿意吗？还不是为了我们的将来啊。你的家人从来都只会闯祸，榨干你的人生。不过彩虹，你要相信我，我很快就能干出一番事业，到时候你所有的麻烦我都会替你承担的。说的真感人啊。只要你管好你的家人，不要再给我添乱，我一定会实现当初的承诺，咱们俩的好日子还长着呢。你要相信我。张正勇，你还不明白吗？你爱的只有你自己，你不要再跟我说你爱我这样的理由，一次又一次来侮辱我。我告诉你，你不配。奶奶的事我不会放过你的。有没有搞错？你那个什么？
怎么了？这戒指是不是很好看啊？他说呀，是他独家定制，全世界独一无二呢。喂，你姐她去找张正勇算账，你不担心她会吃亏啊？哎呀，这个世界能让我姐吃亏的人还没出生呢，你应该担心张正勇会不会吃亏。哎，你专心点，你正陪我玩这个新游戏呢。我玩这个游戏啊，可是有钱挣的，我挣了钱才能交得上我们这个月的公积金啊。哎，嘿嘿，哎，你好弱哎。暂停一下。哦。我问你啊，嗯，就上次你姐找出来的那个古董盒子，你知道在哪里吗？那东西对你很重要吗？很重要的，有了它，我才可以放下心结，走我想走的路，然后面对一个我完全不想去面对的一个人。这些都还是你姐告诉我的，逃避解决不了问题。我姐早扔了。你把它，你把它扔了？她说里面都是一些旧不拉几、不值钱的幼稚的东西，所以就扔了。什么？我，你干嘛这么大惊小怪的？我刚才不是跟你说了吗？这个世界上只有我姐让别人吃亏，谁让你老招惹她的？哎哎哎，再陪我玩一把，快快快快快！好你个徐彩虹！没想到你这么狠心，既然你这样的话，就别怪我不义。喂，那个该死的女人居然把我爸留下的东西给扔了。哎，那我留着这个房子还有什么用啊？我待在这里干什么？哎呀，boss 啊，我都跟你说过了啦，这家人就像牛皮糖一样，一旦沾上，甩都甩不掉嘛。那么既然你现在心意落空，那索性我们就把房子卖了，一了百了。哎呀，你还在犹豫什么嘛？我一见你就笑，你那翩翩风华。嘘，啊？真是的，永远没烦恼，遇见你就笑。前夫跟好闺蜜，不可能，不会的，不会的，不可能这么狗血。徐彩虹，在这里多久了？这话应该我问你吧？你鬼鬼祟祟躲在林一街干什么呀？你放心，我没有偷听皮。很好，我又不像某人，有破坏皮、撒谎皮。你说婚纱啊？婚纱美人更美啊，可是要等到结婚才能穿，现在只能穿订婚礼服。放心，我不会让你等久的。嗯，稍等啊。啊，是的，爸。赵杰这边也差不多了。好好，我立刻回去。怎么了？公司有事儿啊？是啊，我今天就见不了你那闺蜜了。没关系，工作要紧。
以后你再见他。好。嗯。走了。嗯，路上当心。赵杰，彩虹你来了，怎么样？这套婚纱好漂亮啊！对了，你的完美新郎呢？他在哪儿？他刚刚公司有事儿，赶回去加班了，等下次再见。哦，你怎么了？没事。我就是在想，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穿上婚纱。我以为什么事儿呢？谁规定说婚纱就结婚才能穿啊？这样，你去帮他拿一套适合他的婚纱过来，谢谢啊。咱们现在就是。戴先生，这房子可是比邻市中心，周围又是重点小学和三甲医院。哎呦，而且未来的商业中心也在建设当中。升值潜力无限哦，是不错，不过就是旧了点儿。戴先生，哎，你可别忘了，我们 boss 可是国际级的建筑设计师，这房子增值潜力无限，您就把心放到肚子里面吧。再说了，现在这房子我们家 boss 可是忍痛割爱呢，过了这个村可就没这个店了。哎，而且呀，我敢以男性的尊严保证，这房子绝对是好房子。哎，不好意思啊，房子的事情可以延后几天再看吗？我突然想起来，里面还有很多很多东西需要整理。好的。好。你怎么又回来了？文件夹落在你车里了。服务员，帮我拿下我的包。啊，对了，我朋友来了，要不你们见一面？好。没问题啊。彩虹，你好漂亮啊。彩虹，这是我的未婚夫张正勇。正勇，这是我初中的好姐妹彩虹。很高兴认识你，常听赵杰提起你。我也经常听到赵杰夸你，今天终于见到庐山真面目了。啊，对了，我忘了跟你说了，我跟赵杰是好姐妹，所以婚后你要是敢欺负他的话，我一定不会放过你。谢谢。试完衣服的话，我就送你回家吧。没事儿，你公司不是有事儿忙吗？这样，你把车开走。对啊，我跟赵杰才刚刚碰上，我们还有好多悄悄话要聊呢。就是啊，你不用管我们了。再见，不送。路上开车小心啊。啊，对了，赵杰，你订婚宴上的闺蜜团有人选了吗？对啊，我还没想过这个呢。那我这么大个闺蜜在你面前。对啊，到时候还可以帮你介绍男朋友。好了，郑勇，你快走吧，我们还有好多事儿商量呢，是不是？走吧走吧，路上小心啊。好，拜拜拜拜。彩虹，你穿这件真好看。你的也很好看，我觉得好适合你啊。彩虹，你在这个酒店任职这么久，应该看过很多订婚宴吧？一会儿帮我好好参谋参谋。现在赵杰这么幸福，我该如何跟他说清楚呢？赵杰，嗯。其实
我怎么了，彩虹？你从刚才就一直欲言又止，这可不像你哎。赵杰，嗯，你对张正勇了解多少呀？他的过去，他的家庭，你又知道吗？你是在担心这个呀？其实让我回想这四年，我觉得我挺幸福的。四年前我们在去英国的飞机上，他紧紧抓住我的手，安慰害怕飞机颠簸的我，那一刻我就爱上他了。现在算起来应该是我追的他吧，那个时候人家都笑我傻。嗯，不过我觉得吧，幸福就应该自己争取，牢牢握在手里。可是你知道吗？正勇他骗了你。喂，正勇啊，想我啦？彩虹，彩虹一会儿跟我去看现场。不行，我一定要让赵杰知道真相，否则会耽误他一辈子的幸福。彩虹，怎么了？赵杰，我要跟你说件事，这件事情非常重要。郑勇他有点事儿，现在他才是最重要的。我们要不下次再约？我先走了。那我晚上在酒吧等你，你一定要来啊。不用等了。赵杰最近睡眠不好，吃了安眠药。终于可以安稳睡上一晚了。你有什么话就对我说吧。我没有什么要跟你说。我希望你在赵杰面前消失。我凭什么听你的？以你和我曾经的关系，你又费劲去参加他的订婚宴，他会觉得你是什么用心？嗯，姐妹情深，还是根本想破坏他的幸福，侮辱他？我是想救他，莫名其妙变成小三，谁心里都不舒服。我只是想让他看清楚，被剥夺自尊换来的男人究竟值不值得他爱。你要是聪明的话，就赶紧把婚礼取消。彩虹，如果你真把他当成是朋友，你能忍心破坏他的幸福吗？虚伪的幸福，那叫幸福吗？当初你为了利益伤害我，总有一天你也会这么对他，就是因为他是我的朋友，所以我才要把真相告诉他。好，那就是没得商量了。我给你两个选择：一，自己告诉他；第二，在订婚宴上，我亲口跟他说。我们真心相爱过，你就这样对我吗？我内疚什么？死女人把我爸留下的东西全部都给扔了，卖掉房子也是理所当然的。教训教训他，这个家伙。天亮了吗？你出去。哎，我告诉你，君子动口不动手，你把酒瓶放下。出去！不要逼我。出去！我要睡觉。睡觉？你要睡觉也是到客厅去睡，这是我的房间。走，你走啊！哎，我跟你说过，这是我的房间，你到客厅去睡。怎么了？嘘，喝那么多酒干什么？你不会喝酒，还借酒浇愁，搞什么？找徐峰来。
张正阳，别跑。搞了半天把我当成张正阳。喂。别跑。徐峰，帮帮我，你姐喝醉了。哎，你看，自己解决，怎么自己解决啊？烦死人！你过来，你给我过来，过来，别跑，别跑，你放开我，别跑。哎呀，你，郑勇，哎呀，你为什么要骗我？你去英国，钱不够，我说没关系，全部都交给我。我哪怕一天打三份工，我都可以养得起。哎呀，你个女人，当什么英雄好汉？你放开我！别跑！别跑！别跑！哎呀！别跑！哎，你想要成功，你想出人头地，所以你就抛弃了真正对你好的女人，你就抛弃了真正为你付出过一切的女人。他什么都比我好，所以就不要我了吗？你不要我了。坐着。为爱付出。